有没有跟我一样舌头贴到上面？好像不太行是这样。好，所以你是不是会打呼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舌头贴不到上面，代表你舌头没有力量，所以睡着的时候舌头会往后掉，这样你才会打呼。怎么样才可以让我的打呼改善？来，我教你，每天舌头顺时针、逆时针转10圈，像我这样。每天30秒，学会更多身体小知识，关注我。